向导用河水把我的鞋子打湿，并均匀地涂抹上了食盐，因为在这个原始森林里面充满了水蛭。OK， 食盐可以有效地阻止水蛭爬到身上吸血。OK， 这里就有一些小麻黄啊，向导给我看出来，这些东西就会吸血。哇，Yeah，OK，finish。This one black。Yes，I understand。就那个小东西就会吸血。目前这个路还是挺好走的。It's also Sri Lankan national bird。national bird is like这个。Yeah， 我知。Hello。Hi。I am Danushka。German。Chinese。Yeah， Chinese。I am very sorry. No Chinese. No English. Okay。Yeah，OK，no problem。You like animal? Yes, I like animal。目前这个路还不错哈。上过的。好的。This plant only in Sri Lanka? Yeah, Sri Lankan Ayurveda medicine. This one eating. Eating. Yeah. 我们现在看到了一些蜥蜴，我感觉最震撼的还是那条绿色的蛇哈。不知道为什么我到了这儿，我就有一种感觉，我就感觉我浑身都已经被这个水蛭给叮咬了啊。因为向导的身上其实，尤其是他的脚上，经常会有这个水蛭啊。但是我穿的鞋子应该还好一些，好在现在不下雨了，这应该是一个好处。这里还有一根特别长的这么一个气根啊，从树上。有没有看到啊？那个地方有一条蛇，绿色的。Green face viper. Yeah, this is snake. Poison. Dangerous. Yeah, very dangerous. Wow. This is small baby. Baby. This Yeah. is a baby. 说实话，遇到这个蛇，我真的就有点不太敢靠近了啊。这个叫马路啊，在中国也有，但是呢，这个真的是好大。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中转休息的地方啊。它这里面有卫生间。哇，刚才走了那差不多将近1个小时吧，我感觉胆战心惊啊，因为我就特别怕那些有什么小昆虫啊爬到我身上来吸我的血这种。然后拍到了很多那些蛇，最主要是有个变色龙啊，我特别喜欢。这个向导说，这个雄性的那个变色龙会变颜色的，会改变颜色，但雌性的好像不能。但是那种绿颜色的真的是很漂亮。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哈，好像看不太清，但是这个地方是有一个蜘蛛的啊，很大的蜘蛛，这个应该也都是斯兰克特有的蜘蛛啊。因为蜘蛛它是在空中织的网，然后我们相机拍不太清楚啊，是没有办法把蜘蛛身上的那个颜色和花纹拍出来，没办法，没有长焦镜头。但是那个蜘蛛还是挺大的，我感觉蜘蛛有这么大，就身体有这么大，加上腿的话，估计能有这么大。如果要是没有向导的话，我估计我什么都找不着。可能蜘蛛我能看到，因为蜘蛛它是固定在接网的，但其他的那些动物估计我一个都找不着。所以说在这里向导还是必要的，当然向导也是你必须的啊，在这里没有向导他是不让你进的。看这个树干就很壮实啊，哇，这感觉不一般。真的，如果要是让我自己走这个路上，我估计我的眼睛全是盯着路，因为这个路并不是特别好走，根本就没有空啊去关注哪有什么动物什么的，眼睛全看的是路。距离并不远啊，往返6公里，但是这个路实在是不好走，看样子已经
越来越接近那个瀑布了啊。这小河里面有点鱼啊。哇。Yeah, I can. Maybe I go. Yeah, this side. Okay. No problem. Okay. 我现在已经到了这个我们徒步路线的最终点了，就是一个瀑布。刚到这儿就开始下雨了。实话实说，我感觉斯兰卡的瀑布一般啊，但是这个地方呢，不是为了看瀑布而来啊，是为了看那些特有的野生动物。哎，要钻这个洞了啊！这里真的是难。哇哦 ，My God！ 呀！你看啊。我们现在行程已经往回走了，不知道回去还能不能看到一些动物。嗨，这还有很多其他国家的游客。这边。嗨，啊！哇，我们回去路已经开始下大雨了。对，下雨了，路就不好走了。看看向导的腿上已经被水蛭叮了啊！呀，OK, clear. 啊 ，there have. OK。所以说，在这个森林里面，最好还是穿那种雨鞋啊，就是水鞋，或者说是穿那种长袜子啊。还有向导给我就是鞋上涂了盐啊，所以说我倒是没有这方面的危险。但是我一直觉得我的腿像被什么东西给叮了，就是神经兮兮的那种感觉啊，太紧张了。毕竟，哎，也是第一次走进这么一个原始的热带雨内啊。向导说昨天下了一天的雨，是的。昨天我在我住的镇子上，我就感觉一直下雨。那条蛇还在那儿啊！哇 ，baby fish， 没。啊，那条蛇还在哪儿？我们来时候看过的东西，向导又带我指了一遍，我发现我全忘记了。这个名字太难记了。但是如果要是对我评价的话，我印象最深还是那个刚开始见到那个特别细的那个绿色的小蛇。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那个绿色变色龙，我觉得这是我今天这3个小时吧最大的收获，应该就是这2个动物了，真的是很奇特，绿油油的动物。这也是一个特别大的树啊，有点像柬埔寨的那种大树，但是没有柬埔寨那么大。柬埔寨那个是跟那个遗迹结合在一起，这条路线还是比较边缘的，就是在整个世界遗产都属于非常边缘的一个地带，因为核心区域是没有办法参观的。而且最主要应该是没有路。向导跟我说，这里是有11000公顷啊，这么大的保护区，我们只是参观了冰山一角，但是对于我来说就足够了，因为我觉得我实在是不太适合参观这种纯的野生的这么一个原始森林啊。我们又回到这个出口了，太不容易呀！哇，真的是说3个小时，还真是3个小时啊。1分都不差。然后我现在就可以走到出口的地方了。妈呀，我不想走了，下雨天真不好走。我去，我居然被水蛭给咬了啊！我这个长这么大，我是第一次被水蛭咬。啥呀？他妈让你吸过去。长这么大，我还是第一次
实没什么特别感觉啊，也并不是很疼，可能会有一点点的那种触感吧，但是不是很大。但你想想它在吸你的血就不行啊，绝对不可饶恕的。来之前我以为会是特别大的那种蚂蟥啊，但并不是很小的水蛭。我们现在已经到达公交车停的地方，他说是1点钟才有车，所以我们在这里等一下。今天的行程算是结束吧。我评价了一下啊，就是说这里是我目前为止觉得斯兰卡性价比最高的一个地方，主要是它收费非常合理啊，外国人1200卢比门票，这个相比于其他世界遗产25美元、30美元，哇，这简直是太划算了。而且它那个向导的费用是根据你不同的路线，然后明码标价，然后5个人以下都是一个费用。像我一个人的话，价格稍微贵点，但是我也是能接受的这个价格啊。如果要是有5个人，都不用5个人，就2个人，我觉得就已经性价比非常非常高了。但是路线的话，说实话，我对于这种就是太原始森林的话，我的兴趣一般，因为真的很难去发现一些小动物什么的。拍到那些蜥蜴和蛇，我感觉还是非常的赞的。但是这里就是说公交车不是很方便啊，因为你要是来这里，你还得绕路啊，刻意选择来这里。所以说，如果要是世界遗产爱好者的话，那这里肯定是必须来的。如果只是说作为一个第一次来斯兰卡的话，这里可来可不来啊，因为它实在是会浪费，至少浪费2天的时间啊，来这里。